哎，妈妈，那是什么星座啊？那是小型星座，那是大型星座。哎，大型星座的尾是安怎光光？那是雄星，是一粒充满智慧的星球哦。呜，遥远的地方有颗雄星亮晶晶。有一天国王伤了心，智慧知识变得冷冰冰。向着雄心的太空三雄出发，飞了好远又好远，终于来到美丽蓝色星球边。B4 星球日记第185天，今天是地球任务的最后一天。特别登去雄心啊，超欢喜耶！对啊，超欢喜耶！也毋过，阁毋甘要离开。地球足美丽，地球囡仔阁遐尔有想法，真是予人足毋甘要离开的。B4，你阁讲落去，我就要哭啊啦！懂诶，先莫哭。咱把上水的地球画面画落来做纪念，好无？安尼地当一直会记的美丽地球啊！阁会使坐转去，予无看过地球的上新人看。无唔对，咱来开始画图。好啊！等一下，有上新来的消息，先来看麦啊！嗨，大家好。真欢喜听到恁要回来啊！报告国王，我正在准备登去上星。多谢恁这段时间所做的一切，这是阮的荣幸。真好，真好，恁真正做了足好。哦，国王，你是不是伫爱困啊？哦，歹势歹势，我为着要较早予智慧石恢复转动，连续几啊暗想要甲手头的册看完，结果昨暗失眠，困袂去啦。敢需要听音乐放轻松？诶，这个方法袂歹哦。国王爸爸，哈迪琴拄只送来上新单曲，大家等来看哦。哇，听讲迄个哈比琴足厉害的。哦。我甲王子先来去看哈比琴，等恁回来再阁做伙庆祝，好。拜拜拜拜。哎呀呀呀呀！经过这段日子的争取，珍贵无比的哈比琴，终算来雄心展出啦！国王。你是安怎？拍摄拍摄，实在真实嘞。我这两天哦困无好势。阿兰校长，请你继续甲大家说明啦。哦，无问题，无问题。校长，这个哈比琴敢有啥物特别的所在？全宇宙独一无二的哈比琴，上特别的所在就是。你对伊唱出上美妙的歌声，伊就回应你上美妙的音乐啊！哇，真正有够神奇的啦！我来示范给大家看卖。沙拉沙巴沙咪，苏沙拉巴咪哆。哇，足神奇的，我敢会用个试看麦？当然会用个。遥远的地方有颗雄心亮晶晶。你听过麦？哇，真好听！胖胖熊啊，你唱歌真好听哦。歌唱了愈好听，安尼哈比琴回忆的音乐，
就会愈美好愈好听。哦，这就是神奇的哈比琴。哦，哦，对啊，对啊，听讲全宇宙上美妙的声音，就藏在哈比琴内底哦。哦，唔知影什么是上美妙的声音。安尼，咱大家就来试看麦，看麦啊，敢会当找到上美妙的声音，好不好？我先来。小心哥哥，你敢有法度？当然有法度，看我的。是为了自己好，还是为了找答案？到底什么才是好思考？奇怪，哈比琴是安怎哈？这，哈比琴哪会敢那会响哆瑞咪哈？啊，敢咪是小熊哥哥害派去的？哈！我敢那唱歌，啊，无做虾米啊？校长，你敢咪用来个唱一摆？当然会用的。沙拉沙巴沙咪。你看，根本无派去嘛。要唔过头拄那个遐尼奇怪啊。那呢我搁唱一届好啊。没啦。咱就互相学琴，搁试一届嘛。我要开始啊！哦，是为了自己好，还是为了找答案？哪个安尼啊？小熊哥哥，哈比琴是不是无介意听你唱歌？没那可能，大家拢讲我足够唱歌的。奇怪，到底是安怎？哈比琴和小乌琴用歹去啊！应该是哈比琴叫小乌琴卖唱啊。因为唱了真正无好听，也毋过小乌熊无感觉家己唱甲无好听，就亲像有一挂物件，有个人感觉真水，有个人感觉无水。来听看卖，地球的囡仔对美好的看法是啥物？我觉得哈比琴是想要让小黑熊重新学习，因为他唱的歌实在太难听，要从哆瑞咪开始学习。我觉得那个哈比琴应该觉得他弹太难听了，想让他从基本的再开始学习。我觉得因为小黑熊唱的太难听，所以哈比琴就想要有人唱更美丽的声音来救他。为什么一直停在那里？哆是第一个开始的音符啊！啊，是不是哈比琴想要陪大家唱歌嘞？真有可能哦！那你咱赶紧来练习。大家坐回来。我也是卖唱啦。小琴，阮做伙陪你唱，你免烦恼。是为了自己好，还是为了找答案？真好！到底什么才是好思考？嘿！什么声音嘛？恁看，国王困去啊！国王爸爸真正困去啊？为什么啊？这个哈比琴干么关系？我觉得是因为
哈比琴的声音真的是让大家都觉得很美妙，然后熊国王也好几天没睡了，所以他也睡着了。我觉得是因为大家同心协力在那个方面上想要让国王安稳的入睡，所以就是跟哈比琴的心意刚好也是相通的，使那个声音让国王睡着。我觉得哈比琴会为大家量身定做现在自己觉得最美妙的曲子。是嘞吼，跟我爸爸在睡的时阵，声音不是讲介好听。相公，我睡的时阵声音无好听。跟我爸爸，你清醒啊？对啦，哎呦，已经真久无睡到这尼啊落眠啊。我咧想，应该是大家好歌声，和这支琴。伊的声音嘛变较好听，无怪国王会通困到遮尔啊入眠。啊，是啊，困了吧，精神好，心情嘛好啊。无怪是全宇宙上个独一无二的琴嘛。那是当中哈比琴上美妙声音传给每一个人，一定会当帮助更加侪人哦。要唔过要安怎做，才会当让哈比琴发出全宇宙上美妙的音乐呢？我觉得熊星人可以在自己的能力范围内，将最好的东西送给哈比琴，然后哈比琴感受到以后，就会弹出最美妙的音乐，会送给他们。回忆起自己最美好的时刻，把那些想法传达给哈比琴，让哈比琴感受到那股思念的力量。我觉得世界上没有最好听的音乐，是要你自己真的觉得它很美，不一定其他人也要觉得美，只要你自己觉得美，你就可以认定它是很美的。赞成赞成，只要你认为这个音乐是上美好的，它就是上美好的音乐。要唔过你认为美好，我不一定感觉美好啊。要唔过哈比琴发出的声音，都让大家感觉真美好啊。对啊，为什么安尼？那安尼，咱要安怎做，才会当让哈比琴发出全宇宙上美好的音乐？拄只地球的囡仔提供真多方法，唔知影熊星人会安怎做？校长，你敢知影要怎让哈比琴发出全宇宙上美好的声音？必须要找出哈比琴感动的声音，才能发出上美好的音乐啊！哦，感动的声音，我唔知影是啥物声音呢？哈哈哈！那呢，就先来讲看卖啊。恁听到哈比琴好听的声音的时阵，恁每一个人想到的是什么呀？啊，我想到土星球上水的花。我想到的是软心心，真像枕头同款，舒适的白云。所以讲，爸爸才会一个啊就睏去啊。无唔对，无唔对。卡叔讲，甲每一个人上美好的回忆传到哈比琴，凡事就当产生传说中上美妙的声音哦。我上美丽的回忆是啥物呢？敢是上会当感动我的代志，也是上难忘的代志啊！或者是上解让人欢喜的代志。你上美好的回忆是啥物呢？干杯，坐回来想看卖啊！我捌发现一蕊亲像方向妈妈会唱歌的月光花。我捌用神奇的果子救破病的妈妈。
我想要好的回忆，就是跟大家做伙解开天气的秘密，去本厝的三地无。结果，我了我办的大粒果子奖赞的时阵，我有够欢喜的。我甲伊甲我的好朋友做伙分享好食的物件。神奇的囝，让我看到我甲月芳秀做伙跳舞。是不是全屋顶上美妙的音乐啦？一定是。嗯，王主哪会知？因为我即马感觉足欢喜的，会当跟我的好朋友做伙听到这么好听的音乐，真正有够赞的。我也是。哎呀，阿兰，那安尼你感觉呢？你感觉这敢是全屋顶上美妙的音乐？只要大家介意，有让伊感动到。这就是最美妙的音乐啊！喵喵！嘿嘿嘿，大家听到的应该是全宇宙最好听的音乐。把咱的地球图送给哈比琴看，敢会嘛发出最美妙的音乐？有可能啊！妮妮，阿弟，恁到底是为啥？水的物件伤多啊，我也未决定要画啥物呢。嗯，我嘛是。奶奶就先听音乐，无得卡会有好灵感吗？向左向右，向左向右，朝翻两面，朝翻两面，给我个好理由。老师医生，老师医生，哪个赚钱，哪个赚钱，给我个好理由，让我好好的选择。人云亦云，谁说的是给我呼吸的自由，让我好好选择。人云亦云，谁说的是让我好好的选择。可能我会犯错，可能你会摇头，摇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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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恁讲看卖，到底啥物是水，啥物又阁是歹？心情好的时阵看啥物拢水，心情无好的时阵看啥物拢歹。啥物是水，啥物是歹？我感觉这是家己真主观的看法。你哪安尼讲？这个布王啊，看起来真旧，也毋过伊是我自细汉耍到大的佚佗物啊，我就介意伊，感觉伊足水的。也毋过看起来真是足歹的。阿弟感觉水，小罗感觉歹，真正足主观的。恁的图敢完成啊？不管水也是歹，我拢想要看。我也未画好啦，我嘛是。有小朋友就开电话亭啊，看看看麦啊。做伙回答问题，帮助伤心人哦。请教有魔法的镜公，你感觉世界上最美的物件是什么？是妈妈。我觉得最美的东西吃青菜，因为我最爱吃青菜。我觉得世界上最美的东西应该就是八流转的蓬蓬裙，那个蓬蓬裙转的时候还有跳起来的时候，好像会飞的蝴蝶，很漂亮。我觉得世界上最美丽的人是妈妈。我觉得全世界最美丽的东西就是我的心，还有我的爸爸妈妈还有姐姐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就是跟我很久坐在一起的
陪伴。我觉得世界上最美的东西是场地，因为我会吹场地。哇哦，小朋友讲足侪答案的呢，这里面敢有你想要的答案？各位小熊，今嘛会使给我看恁的图无？好啦，给恁看。哇，是恐龙呢！对啊，我感觉地球的每一只恐龙拢足水的。也唔过，每一只恐龙看起来拢足歹的，根本就无水。妮妮，那安尼你画啥物？我画地球，因为我感觉规个地球拢足水的。小柔画啥物？我画是，我伫咧地球的日子。小柔，我看是乱七八糟的日子啦。是非常感动的日子。好啦，你欢喜就好。除了家己喜欢的水以外，敢有一种水是大家拢同意的呢？我嘛想要知影，才让我入去思考洞窟问地者。嗨，真欢喜又搁见到你啊，阿弟。地者，我想要知影，敢有一种水是大家拢同意的？好问题。你细汉的时阵，敢有对爸爸妈妈去看画展？大人拢讲遐个画有够水的啦，但是你却一点仔嘛看袂出来。但经过一段时间，学画图了后，才看会出来到底是倒位的水。对呢，也唔过到底虾米是水？水哦，譬如讲吼，假使有一种物件，予咱感觉美好。这个物件，予咱感觉心情好，想要接近伊，爱惜伊，感觉伊的存在比食饭啊，搁有困啊，搁较重要啊。就亲像我暗时有时阵会爬起来看地球同款，对无？那是个足清气的，亲目睭看到的感觉就是无同款。对啊，不管你读偌济书，或者是唔捌字，拢有能力会当感觉到美好。嘿嘿，啊，也唔过吼。有的人无要紧，这种感觉，甲身体拍歹，安尼就无法度欣赏到美好啊哦。无法度欣赏到美好，安尼真可惜呢。我今日想要安怎提升家己欣赏美好的能力？哈哈，有一位重要的思想家捌讲过，美是咱心灵或者是精神感受的上高级。是倒一位思想家？咱做伙来欢迎黑格尔先生。黑格尔先生你好，请问世界上有上美好的物件无？应该有。只要你有能力欣赏，美好的感觉就为你的心内产生。不过为什么有时阵我感觉未到美好？假使有这种情况发生，会使试看卖，找出无同款的欣赏方式，唔通像固执家己原来的想法。唔慢，其实是上好的开始。哦。苏格拉底先生嘛有安尼讲过，毋捌就毋捌，毋免假扮。除了毋免假扮，阁会使想看卖。第日看到一幅用铅笔画图，会使想看卖，敢会使换作用颜料来画？常常安尼练习，就有机会增加欣赏的能力。哦，所以啊，常常有无同的思想，就会有创新的想法，对无？无毋对，等你增加欣赏的能力了后，你会对人阁较好。更加善良，然后卖认真去追求知识，变甲更加巧哦。会晓欣赏美好，就会当得到这么多帮助哦。是啊，会使甲你熟悉，实在真欢喜。也毋过，我会赶去看我上喜欢的表演，咱后界再搁讲啦。多谢你，再见。感受到美好的时阵，会感觉足欢喜、足快乐。还有一种感动，就亲像我往太空看地球的感觉。我感觉美好是一种和谐的感觉，就亲像是哈比琴所演奏出来的音乐，感觉真和谐，所以让人感觉真美好。还有美感是需要学习，亲像我这幅图，无画了真好，结果就无办法让恁感觉到水。
大家来到地球拢成长足多呀。今嘛要甲地球的美好嘛做伙炸登去雄心咯。呵，登去雄心。哦哦哦！就想要甲哈比琴永远留伫咧雄心。我嘛安尼想啊，也毋过哈比琴都爱巡回规个宇宙，因为其他星系的人嘛想要听到伊美妙的音乐啊。嗯，哈比琴的声真正足水诶，予我想起美丽回忆的哈比琴，我永远会记得。嗯，我嘛是。啊，对啦，阿南啊，你也未讲。你最美好的回忆是什么呢？我感觉甲大家做伙的时阵，就是我最美好的回忆啊！再见。好好好，大家太空三行得要回来啊！不如安尼啦，咱来准备一个。最美的表演来欢迎您。多谢地球的各位小朋友陪我做回解读雄心的危机，请您永远别停止思考，您就会有力量得到想要知道的答案啊！爱的记得，咱来做伙打拼，一直思考，好地为着永远转动。再见。